你相信前世今生因果报应吗？我倒是更相信现世报，情与仇都不过瘾。我做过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在梦里我爱错了人。我甘愿在他背后为他谋尽一切，为他付出一切。最后他还是一次一次当成了我。诅咒我永不得善终，一场梦了解我对他所有的错付之意，我彻底醒过来，我也要让他尝尝泪流尽了只剩下血的滋味。这怎么不是因果报应？你不要再想这些了。你只要相信有我在，就会有以后，以后都不用再流泪了，只有笑，只想未来。如果能有以后，我想做能灌我姓名的烟火，能把我这花菊的另一半送给一个好人，能有一个不大但又能遮风避雨的小家，能有自己的孩儿，幸福平凡的老去。外楼上房一许素来，小叔叔这是要干什么？新年，新年，没事吧？新年，醒醒！我好难受。看来我们之间的关系，早就有人看出了问题。我跟你说的，他根本就
不是吗？破碎的蝴蝶，是我真是去世的聪明。你对我的好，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可对我来说，那是我平生都未体会过的温柔。我真的好喜欢你，但我不敢，我最后连你都没有。你总是未成家，为别人做花火，总要有人为你放一次花火。他只属于你一个人，他本就在我庄子上住了多年，受我照顾。如果你当我做证是偏爱，那我便认了这份偏爱又如何？程心莲，程心莲，你看清楚我是谁。却不可能了。